总理您好，总理您好，我是中国新闻社、中国新闻网、中国新闻社和中国新闻网的记者。中国新闻社、中国新闻网记者提问：想请问总理，中国是否有可能发生系统性的金融风险？政府对于解决民生问题究竟是怎么考虑的？请问门诊费用的异地报销何时能够得到解决？在帮助特殊困难行业方面，今年我们将拿出哪些举措？大家可以想象，市井长巷，店铺林立，热气腾腾，那就是熙熙攘攘的人间烟火。如果关门了，那可不是大吉，老百姓生活都不受到影响。所以我们扶持这些特殊行业，不仅是让他们挺过去，而且也是给人民的生活有温度，让我们的经济啊能够显示更多的生气。谢谢。